你看看我这个色泽，哦天哪，哎，切下来那个手感，这个真的超好吃的，好嫩，好香哦，香烤味很重。大哥，你们闻到这边有一个很重很重的味道？有，那就是因为我们这边就是北投嘛，那北投什么多？就是温泉。温泉。我们才刚放一下水而已哦。整个房间都是那个硫磺味，而且那个味道非常的重。如果你真的想要泡温泉，经济能力不错，我们当然要选择住北投的那个老爷啊。哎，卡妹，你知道吗？每次哦，我住这个北投老爷饭店哦，我就有一种远离台北市的感觉。但说真的，大哥，你对这个饭店非常熟悉吧？嗯，因为我每年几乎我都会来住一次，几乎每年都来啊。是啊，所以你看看我对这个饭店哦，我是真的有感情之外，我是真的很熟哎。哎，你到底喜欢它哪里？都市闹区当中的宁静吧，因为你看看我们在这个地方呢，其实它旁边就是那个北投捷运站嘛，交通很方便。是啊，然后在附近啊，真的是很美。你看那个附近的公园、绿树各方面很多，所以有时候来到这边呢，有时候傍晚啊、早晨啊，去外面散散步，感觉就真的很棒，很舒服。真的。哎，卡妹，老爷系列啊，老爷饭店系列的。我们现在好像唯二只剩下两间没有开箱过，这间跟哪一间？这里呢是北投老爷，对，还有一个是知本老爷。知本老爷哦，对，可是其实知本老爷我算熟哎、欸，真的吗？我小时候去过好多次、哦。我告诉你，北投老爷我才真的熟的。然后呢，我们现在所在的这一间是位于十楼的尊爵套房，其实只有一间。是的，那这一间呢，我也住了好几次，我熟门熟路，你知道吗？像住在这里啊，你看前面它就有北投公园，对，然后这附近真的很多很好逛的。如果各位呢想来北投这边旅游，想要来住北投老爷，因为它只有一间而已、我是真的很建议各位，如果预算够，这间真的很可以哦。你有没有发现这里面非常的安静，旁边就是什么，就是我们北投的那个捷运站，对不对？可是你看这边很安静，一点声音都听不到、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它这边的玻璃哦，它是使用双层的隔音玻璃，你这个门只要一关起来的话，声音是真的非常非常的安静。那它这边哦，总共是18坪的一个空间、像你看这边就是那个客厅区嘛，那到这边呢就是卧房区。它卧房区呢，我觉得最有趣的地方，这边就是泡温泉的地方。来到北投泡温泉，这是当然是一定要啊。然后它有两个池，你可以放冷水、热水、冷热两个池。你看它这边还有做这个板子哦，所以这个板子当你打开的时候呢，你会觉得说这个房间看起来已经是不小了，可是你再加上透视的感觉，它的空间其实是更大。那我们往这边走哦，它这个很有意思的就是说呢，哎，你看。打开来，右手边呢就是马桶，左手边呢就是 shower， 就在这里。它这个采光很好，所以如果说你是例如说早晨或者是傍晚想要洗澡的时候，它这个边窗自然的光线透进来，在这边洗个澡，真的也是相当舒服的一种享受。大哥，你们闻到这边有一个很重很重的味道？有，那就是因为我们这边就是北投嘛，那北投什么多？就是温泉。温泉。我们才刚放一下水而已哦，整个房间都是那个硫磺味，而且那个味道非常的重。所以就知道，就是说，如果你真的想要泡温泉，经济能力不错，我们当然要选择住北投的那个老爷啊。那您看到的这个房间哦，它其实它就是它的最主力的那个房间。大多数都是这样的房型，那它这个房型是12坪，所以你看它设计起来哦，真的很舒适典雅，然后它这个床非常的好睡哦，单床两床都有。他们这个每个房间呢都有一套这个音响，那这个音质呢都相当的不错，所以喜欢听音乐的也不妨可以用手机去跟它连，然后就可以放出那个很好的音乐。其实整体感是真的很度假风的。对啊。你看哦，那个老爷饭店呢、一直到8月底、
他们有一个这个限定的主题房，总共有十间，跟棉豆腐合作的，还蛮吸引人的吧？对，它非常的可爱，非常的有意思。进来就哇哦！那你看呢、啊？它这个很可爱，它有棉豆腐的床垫，棉豆腐的棉被。就是如果你今天要下手之前，其实你都还在想说，棉豆腐真的有像传闻中的这么好睡吗？你就可以先来试试看。没错，还蛮有趣的，尤其它又准备了很多的小礼物，对、啊，比如说有500元的什么折价券啊，这个是什么可以换鸡蛋糕的这个点券，然后以及这个贴纸都很可爱。你看，它真的是专为棉豆腐做鸡蛋糕，真的，好吗？真的来拍一下，可恶！想抢走再给你一个。好，那我这边也有，你看棉豆腐的鸡蛋糕、哦。你有没有发现啊？北侯老爷，他这个整个装潢啊，整个格局啊，就是很优雅、很绅士。你能看得出他化妆室在哪吗？他化妆室就隐藏在这个地方，不是那一间吗？不是哦，看到没有、哦真的耶啊？这个是浴室，这边是浴室。然后你看啊、哦，他的浴室都是这样子，都是你能够看得到最外面的这个风景啊，窗户。就在那边边泡泡澡啊，边看看屋外啊。虽然说这不是说那么样子的大，可是住起来真的是很温馨，而且很舒适。哇，大哥，没有想到入住还有下午茶可以吃。对啊，这是饭店最近推出来的英式下午茶。嗯，那它最有趣的是它有12个，它有6甜6咸，甜的咸的都帮你顾到了。是啊，所以这个真的是还不错哦。然后它这边还有附饮料啊什么，但如果你想要晋级到它的这个特制的冷泡茶，嗯，那它这个费用可能会再额外 charge 一点，因为它原本的英式双人下午茶是含2杯热饮或是咖啡可以选的。咖啡是啊，嗯，卡妹你想要选哪一个？闪电泡芙哦，我其实一直在看它。是啊、哦。其实我觉得它外观超美的。嗯，我本来是想选它这个面包啊，它的可颂，可是因为我们现在离晚餐的时间真的是有一点点近，所以呢，我就决定来吃它这一个。提拉米苏。对呀、啊，提拉米苏永远都是大家的最爱啊。其实我们入住的时间抓得刚刚好哎 ，check in 完刚好就来吃下午茶。那行程超棒，3点的时候把行李放一放，对不对？换洗一下，稍微休息一下，就下来这边开吃，真的是不错。那个老爷饭店他们这些下午茶做的真的是都很精致，超精致的，而且它的那个整个摆盘也是设计过的，很享受。对啊，真的是很好吃哎，好开心哦。嗯。吃完下午茶，我们来到饭店11楼的独立汤屋，这里有提供给未住宿的客人纯泡汤，现在更推出以食会汤的优惠专案，让你不止泡汤暖身子，更要填饱肚子。和独立汤屋同一层楼的品空间，现在有3层 pop up 主题诚实书店，里头有文艺展演和旅游相关的书籍，是个能放松享受书中黄金屋的好地方。哇，终于到吃晚餐的时间了。卡妹，你那个是什么？那个是什么？什么慢煮的？什么牛肉？是不是？对，它是有分冷前菜跟热前菜。对啊。那我选的是低温慢煮牛，有一种浓浓的烟熏香味。哦。我吃的是海鲜，这个是鲍鱼，感觉就蛮好吃的。而且它是下面的这个酱是昆布做的酱哦。嗯。它这个整个吃起来都很清爽，前菜要给你一个优雅的开始，其实它的菜单就是你可以去选择，对不对？对，前面从冷前菜、热前菜到汤品都可以选，然后最后是看你的主菜吃什么。没错，然后你也可都可以选，反正每一道你都可以挑选你自己爱吃的。接下来，对啊，这一道。我吃的这个是鸡肉卷，看起来好好吃、喔，看起来就微，这个酱真的看起来就微，那个酱看起来很强、它味道真的是，然后有你说辣吗？好像似乎有那么一点点，微辣微辣的、哦，对，但是你说有辣吗？好像又没有啊，红色的就是看起来好像味道很重，
我以为是像胡萝卜的味道，其实又不然呢、嗯。对，嗯，再搭配它这个蔬菜，其实这个蔬菜我本来不想吃，结果这一吃呢，还蛮出乎意料的。而且你的好丰盛哦。对啊，它这个水莲啊，这个豆豆啊，搭配起来再加上这个小菇菇，搭配起来真的很好吃。牛肝菌野菇汤，这种汤是真的最健康的，最天然的。牛肝菌再加上野菇，把它打在一起。那、啊、你那个是什么？我是海鲜汤。哎、欸，你那看起来也很强哎、欸，很强。你看海鲜超丰富的，有没有？你看看也是真的都很厉害耶，真的是很棒的海鲜汤。对呀、啊，但我觉得煮菜之前喝清汤蛮好的、嗯，比较不会去盖掉我等一下煮菜的那种。是不错。看到了没有，卡妹？看到了。虽然你点这个牛排看起来是真的，确实非常的威，没有错、啊。但是看一下我这个综合海鲜盘，两尾大虾，虾壳你看看，都还先帮你剥开，再加上一块鲈鱼，还有两块，你看看干贝，干贝哦，就是要这样煎。你看看它的上下呢，看起来有一点焦焦，对不对？但是你看它里面其实是还蛮深的。又有干贝的甜，又有干贝的嫩，嗯。你看看我这个色泽，哦天哪，哎，切下来那个手感，这个真的超好吃，好嫩，好香哦，香烤味很重。那我就用一尾虾跟你交换一块肉。你不要那么客气，我觉得你用干贝哦。可恶！啊，干贝跟你交换。哎呦，哎呦，怎么样？我刚刚这样插下去，感觉就是真的好柔嫩哦、喔。我就说手感很好、啊。真的真的，大家一定会觉得怎么样？糟糕了，选择障碍。对啊，只好四个人来吃点不一样的主菜。对，大家一起分。哎、嗯欸，不过它这个牛肉真的是非常的好吃。来来来来，终于到了。对啊，点心。而且它这个茶具哦、喔，看起来真的是好高级的，好优雅哦、喔，非常。很适合最后的甜点时光、嗯。我选的是这个芒果奶酪，看起来就非常的好吃。可是我的是布雷雪糕，我选它原因是因为它听起来就很特别。对啊，看起来总要吃一点跟平常比较不一样。超美的。对。所以你看看哦、喔，我们今天这样吃下来啊，我觉得它的餐哦、喔，真的就是精致。睡觉之前吃这样的晚餐真的是很棒。难得来到北投，当然要桑一下。在饭店十一楼的植屋小春秋提供脚底按摩和全身按摩等方案，价格超级甜，光是30分钟的脚底按摩体验就让大哥和杰西卡忍不住睡着，马上预约了收工后要来好好放松享受。抱歉插播一下，486团购开卖冷气了， LG 全系列都使用成本较高的双回转变频压缩机，速冷省电耐用又安静。重点来了，在486团购买享独家火速配48小时快速安装，有需要的朋友快上486团购。哇，今天早上啊，我6点多就醒来、换好衣服呢，你知道我干嘛吗？我就跑去外面前面那边公园去那边逛。你早上还有在泡一次温泉吗？有，真的有。早上泡很舒服，整个房间哦都是满满的硫磺味、真的是很浓郁的这个硫磺。我其实真的很喜欢哦北投老爷他们这个早餐。你看他们哦，我觉得做的最有趣就是它有4种主餐，然后你每一种主餐呢都小小的不多哦，像这样子一碗的分量。对呀、我本来想说啊，牛肉面哦，这样一吃下去不就饱了，饱到中午，还好来，你看一下小小，然后你以后可以无限续哦，所以你就可以把这四个各种口味都可以吃吃看，吃一轮，好棒哦。对呀、然后再加上他们那个 table 上面的一些食材，就可以让你吃，所以你就可以很悠哉，很悠哉，你很难想象我们现在还在台北市。对，真的是有一种世外桃源的感觉。所以我跟各位朋友们讲哦，就是说如果你是真的有时候很忙啊、很忙碌的人，有时候也不太想说啊，难得有个假期，结果都花在那种行程、对，那你就真的可以来北投老爷、来这边住一晚，然后泡泡温泉，晚上睡前泡一次，早上起来再泡一次，
然后多舒服啊。而且其实他们这附近有很多事情可以做，像他们最近就是跟那个周围的很多文创业者，然后又推出一个像这样子的老爷酒店城市旅行计划。嗯，像这样的话你就可以住在这里，然后也到附近去走走晃晃，然后认识一些哇在地的一些文史工作者，也不错。哎，那真的是很不错哎，很可爱。所以各位朋友，如果这是暑假，有时候真的不晓得去哪里晃晃的，不妨全家就真的来这边度个假，附近轻松的走一走。握你的手，指向天空，一起瞄准手计划不到的小宇宙，跟着我点头，抓住节奏，摇滚你的耳朵，好像腾空，飞起来没有？飞起来没有？本节目由486团购制作，全台湾最大团购平台，最新最棒的家电都在486团购。